我初中转了四个学校，就觉得上学没意思，没前途。你在这好好待着，好好学。我肯定要好好学。你哭啥呢？有必要没？我想我们学校吧，我想我们学校吧。我以为你不想让我走呢。好好学会死吗？你找回一下你原来你学校的感觉不好吗？你为什么就不明白呢？上学多好，初中毕业的时候你也知道什么感觉。最后一年我都没能陪在他们身边。哦，学校多好，然后我一直说的学校多好。之前原来学校多好，原来生活多美，然后啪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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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顺水推舟，然后把自己给感动到了。